老师好，主持人好。你好，来做一下自我介绍。大家好，我叫焦苗苗，来自北京，35岁，是两个孩子的妈妈。现在从事一种罕见病的工作和宣传，这种罕见病叫帕斯特威利，中文名字叫小胖威利罕见病，基因突变性的疾病。它会有什么样的症状呢？主要是体现于在刚出生的时候，孩子在喂养比较困难，就是不会吃奶，呼吸微弱。那在所有的发育过程当中都会相对来说要滞后，到3岁的时候就会发生暴饮暴食，没有饱腹感，会急速的体重增加，身高就不再长了，同时会伴有糖尿病，性腺发育迟缓，包括他的肾脏、肝脏等功能都会相对来较弱。你为什么会从事这种病症的一些工作呢？刚有提到我有两个孩子嘛，因为我大儿子就是这个病的患者。能说说他的情况吗？2006年9月份出生。那时候也是跟其他的妈妈一样，特别幸福的度过那个9个月。然后到出生那天，其实家里都特别开心嘛。然后老公抱到儿子的时候，就都没有理我，就特别开心的给所有的朋友家人打电话，生了个胖儿子，特别好。但是回到病房大概几个小时过后吧，发现这个孩子不吃奶，然后呢他不哭，呼吸特别的微弱，然后就叫医生过来，发现说这孩子呼吸困难，进到了重症病房。所以到第13天的时候，他从出生的6斤半到13天的时候体重变成了5斤8两。医生当时也就没有办法确诊，不知道孩子是什么问题，所以我们就强制要求出院吧，回去自己看看能不能喂活。再回来之后，可能真的是这一段时间都是特别困难的，真的是每天用推药器给他喂奶，因为他完全不会吸奶嘛。那慢慢的大一点了，几个月了，一般的孩子可能6个月会爬呀会坐，我的儿子12个月才刚会坐，而且坐不稳，2岁8个月才刚刚扶着东西会走。所以找各种各样的医生啊、医院啊去救治，但是还是没有确诊。这很难确诊，非常难确诊。因为这种病的发病率大概多少人当中会有一个？现在国内实际上没有统计，但是国际上统计是1万到15000分之1。鹏鹏是怎么确诊？因为老大一直没有确诊，不知道什么样的问题，就决定要了二胎。但是很不幸，我在怀二胎的时候，大概7个多月吧，又查出了老二是侧脑室增宽。但他那宽值并不大，所以正常的孩子说应该是建议生的，可是人家一听说我们老大智力有问题，就觉得那你不要生了，就做了3次专家会诊，都说决定还是不要要了，因为你这样家庭不能再遭受这样重创了，特别绝望。那段对我来说就是天是塌下来的，完全是灰色的，因为我所有的希望都在这个二胎上。我们都有过孩子，能够有感受到那种担心啊。但是我觉得特别幸运，到最后确诊那天，有一个儿科的医生找到我，他说鹏鹏妈妈，我想跟你聊一下。我说好啊。我其实当时是傻的，我也不知道医生要找我聊什么，是不要了还是怎么样，聊手术啊。他说我想见一见你们家的儿子，大儿子。对，他说你建议吗？我说当然不建议啊，我现在就带着他呢，因为走到哪儿我都愿意带着他。那个侯医生说，我觉得他特别像一种罕见病叫帕斯特威利，我觉得你应该去做一个这方面的检查。然后他就问我孩子过往的一些救治的过程，我说都是什么神经外科呀、神经内科呀，就总而言之就没有看过他说内科史。他说内分泌科。我说这大脑的问题，他智力有问题怎么会内分泌呢？他说我建议你去看一下。就这样我找到了协和医院的武教授，然后到了内分泌科，真的就那么巧他就被确诊了帕斯特威利。确诊了之后心里还是落下块石头。对，终于知道是怎么回事了。对，这个真的很重要，因为过往的这9年对我来说是一种煎熬。其实我不怕孩子病，我就在猜他会不会有一天离开我，他会不会怎么样，他会不会，因为他在这个过程当中有各种各样的并发症，他有哮喘，他有马蹄疹。人最怕的是无名的恐惧。对啊。那小儿子呢？小儿子是没事儿，没事儿，特别健康。鹏鹏现在恢复的怎么样？非常好。通过武教授的治疗，我们8个月的时间，
瘦了将近30斤。现在多少斤？现在104斤，身高长了16公分，现在1.57米。你觉得这些年来治疗鹏鹏的病最难跨越的障碍是什么？最苦的时候是什么？其实这个是希望嘛，因为鹏鹏在4、5岁的时候，那个时候就之前总是被确诊为脑瘫嘛，但他又会走了，也会说了，我就觉得肯定医生是误诊了嘛。然后我们就去了一家北京很大的一个医院，在神经这一方面是很厉害的专家。到了那儿之后呢，医生大概没到1分钟的时间，因为非常忙，主任说确诊为发育迟缓，然后就说下一位，我们就出来了。可是我是认为发育迟缓有可能就是慢嘛，没关系，别人10岁我们8岁，别人20岁我们12岁，别人30岁我们也20岁了，所以我认为就是慢。然后我还是不太相信，就是想跟他确认一下。我又回到找的这个专家，我说大夫，我想问你一下，迟缓是慢的意思是吗？大概慢多少？专家说迟缓就是傻，就是智障的意思。哦，您知道，就是我当时那种状态，就是我都感觉是什么都看不到了，也听不到了。我不知道是自己是怎么从医院走出来的。就总而言之，到了晚上，就是躺在床上的时候，孩子感觉是自己像做梦一样，就是没有希望了。我的世界就是这样，是灰色的。所以人最害怕三样东西：第一是遥遥无期，第二是无能为力，第三是莫名的恐惧。是的，我想你今天的幸福心愿也应该跟鹏鹏有关。是的，啊，来上前一步，说出你的幸福心愿。我的幸福心愿是希望更多的朋友帮助我宣传小胖威力，能够让更多的小胖威力的孩子能够尽早确诊。谢谢。谢谢。来，请回。就这些年来，你为这种病症做了哪一些事情？实际上，我是因为自己孩子确诊特别困难。他在确诊那年，然后我就，查阅这个资料嘛，我发现网上特别少，然后我就搜到了一个 QQ 号，所以我们就几个家长一起发起的小胖威力关爱中心。那包括现在北京儿童医院，还有咱们协和医院，他们在分诊台已经设立了我们专门小胖的这样的一个宣传栏。也就是说，如果孩子有像类似于像小胖这样的孩子，就不会直接分配到那个神经内科，就会告诉他有可能会是内分泌科，他们确诊相对来说会更准确一点，就少走弯路。我也是有孩子的人，其实在陪伴孩子成长的过程当中，孩子总会遇到大大小小的一些问题。其实当父母当家长的最害怕的不是问题出现了，而是不知道为什么，难以对症下药，然后就是瞎忙。我觉得你做的这件事情，我愿意去帮助你，去宣传这件事情，然后去积累相应的百科以及相关的知识。如果有需要的话，我们愿意尽力去帮忙。谢谢，谢谢。鹏鹏妈妈你好，我们迎朗文化是一家公关公司，公关公司就是做公共关系的，我们就是来帮大家去做一些宣传推广落地执行的工作。那么我们公司呢，每一年会有一个项目，就是我们完全免费去支持赞助的。我们每一年会在我们迎朗的年初去筛选我们今年要帮助哪个项目。去年我们帮助的是重症肌无力然后我们去帮他们做的这个重症肌无力的大会，这个也是我们免费赞助的。所以如果你们需要专业的公关团队来支持的话，我们迎朗愿意尽我们的绵薄之力来帮助你们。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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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意外啊，在这个舞台上能够见到鹏鹏和鹏鹏妈。实际上呢，我也是这个小胖威力症这个微信群里边的一个成员。因为我作为一个肥胖病医生啊，以前也多次接触过小胖威力症而导致的肥胖。实际上这个疾病呢，目前还没有太好的实质方法，只能说用生长激素去进行治疗。我们长春康达医院呢，愿意助力鹏鹏妈妈圆梦，希望把这个事情推广的越广越好。谢谢。您一直都在挺支持我们的，就很感谢了。鹏鹏妈你好。您好。我们梅尔木这个医疗机构呢，愿意在我们全国各地十几家的医疗机构，再通过视频和平面媒体，帮助你们
所宣传这个小鹏威力这个疾病，啊，就实现你的这个梦想。啊，第二个呢，我想特别想表达一个呢，你不光是关心你的孩子，你实际上我看到的是你还在关心那些个有可能不被发现的、不被确诊的孩子，来提醒他们早发现早治疗。对，我觉得这一点是极其伟大的，所以呢，我愿意加入到你们这个宣传的行列中来。谢谢，谢谢。